未来婆婆寿辰那天，想要给我这个未过门的媳妇一个下马威。青言啊，我老婆子瞧着满桌的大鱼大肉，实在是没有胃口。听说啊，寿辰当日若是能喝到儿媳亲手挑好的豆子煮的粥，必定保佑长辈福寿康宁。不知道我今日有没有这个福气？青言，今日是母亲的寿辰，不过是挑几颗豆子而已。原来你也是认同的，默认他当众折辱我，拿捏我，默认我必须低眉顺眼，任他搓磨。看来这亲不结也罢。好啊。大鱼大肉都吃不下，我看你老婆子是好日子过腻了。姨母，您今日这身钗环真好看，婴儿瞧着，满上京的夫人里头没有一个比得上姨母您的气派。就你这丫头嘴甜，竟会哄我这老婆子开心。婴儿说的都是真心话，姨母这样的人物，该是多少人羡慕才是。对了，你上回说的那个胭脂铺子，改日带姨母去瞧瞧，姨母也替你多置办几样好的。那感情好，婴儿早就想着陪姨母出门逛逛了。顾老夫人府上的丫鬟可真是好规矩啊！我们小姐来了这半天了，竟还没人引座上茶，反而盯着眼前的梁柱发呆。不知顾府的丫鬟今日是要侍奉这根柱子吗？哎呦，这是哪里的话？你今日来瞧我老婆子，我可是打一早就欢喜的不得了呢，还特意吩咐了厨房做一碗你最爱吃的珍珠圆子。这不，方才同我这外甥女聊得太过沉入，竟没瞧见青言来，都是我老婆子的不是。青言不会怪我这老婆子吧？我真是老眼昏花了。苏小姐，都是奴婢的错，是奴婢没有瞧见您来，怠慢了您。并非是老夫人的意思，老夫人可是非常喜欢您的，您不要将奴婢的错归咎到老夫人身上，还请苏小姐责罚奴婢吧。还没嫁过来呢，这下马威倒是给足了。今日是好日子，不必为了丫头生这种气，你赶快。你一人犯错事小，碍了顾老夫人的心情事大。我知顾老夫人定然不会做出冷待我、将我晾在大厅的事来。方才定是你这丫头心思重，自作主张怠慢于我。正巧老夫人同那位妹妹聊得深入，没瞧见站在前厅的我，这才让你这个搬弄是非的丫鬟钻了空子。既然你已知错，那也不算我冤枉了你。你这样的人若是继续留在顾府，必定是个祸端。今日冷待于我，我也不会说是顾老夫人不好，可若是换了旁人，那就不一定了。既如此，那便将你逐出顾府去。顾老夫人，言儿这是在为您着想，这般处置可好？甚好。不过是说成了件轻事，什么阿猫阿狗都敢往我头上踩了。小姐，顾府今日这架势，来者不善啊。娘亲替我寻这门亲事，是因着顾府势弱，婆母好相和，顾其安又懂事上进，嫁过来之后有娘家撑腰，不至于受搓磨。可如今瞧着，哪里是好相糊的样子？顾母温柔和煦，满上京出了名的。我今日给足了她颜面，她拿来当擦脚布。老侯爷死了这么多年，顾家在上京早就排不上号了。她生怕婚后拿捏不住我，
所以今日要在众人面前搓磨我的锐气。那小姐的意思是，这样的人家，我是万万不敢进的。可亲事已经定下了，定亲又如何？即便是成了亲，那也能和离。小姐，这顾公子竟这时候才来，方才闹出那么大动静，他倒好，躲得干净。他倒不是躲，是没胆子出头。这婚事，我得想个法子退了。姨母，您怎么停了筷子？可是没有胃口？年岁大了，看着一桌子大鱼大肉，心头竟堵得慌。这是做什么？寿宴上端出一盘生豆子，看这架势，顾家这位老夫人是要接着教训那还没过门的媳妇儿呢。青言，今日酷暑，我老婆子看看这满桌的大鱼大肉，实在没有胃口。我听说啊，寿辰当日，若是能喝到儿媳亲手挑好的豆子煮的粥，那上天自会被孩子的孝心所打动，必定会保佑长辈福寿康宁。不知我老婆子今日有没有这个福气啊？顾老夫人，您这儿媳的孝心还真是重于千金啊！我江家与苏家交好多年，从未听说过哪家的嫡小姐上门贺寿还得先学会挑豆子。妍儿，咱们不吃这份气。他这是看准了你面子薄，想当着大家的面把你踩进泥地里去。走，跟姨娘找你爹评理去。姨娘心疼妍儿，妍儿明白，今日若让姨娘替我出了头，外人只会说苏家小姐仗势欺人，这顾家的烂摊子，我得亲手拆了。只是挑个豆子煮粥给姨母祈福罢了，姐姐怎么这般不情愿？莫非，难不成是姐姐还在怪姨母方才没及时瞧见你吗？都怪婴儿，方才缠着姨母说话太投入，这才冷落了姐姐，害得姐姐方才发落了顾府的下人仍不解气，如今竟连带着要给姨母脸色瞧。若是姐姐心里还有火气，千万别斗着姨母去，都是婴儿的错。姐姐罚了婴儿，可千万别耽误了姨母的寿辰。婴儿，你僭越了。青言是你未来的表嫂，你这是在做什么？表哥教训的对，是婴儿不懂规矩，婴儿不该多嘴。婴儿这边回去思过，绝不留在这里碍了姐姐的眼。唉，这好好的寿宴，齐安，你训斥他作何？还不赶紧去追？万一出点什么事儿，我怎么跟他娘交代？母亲说的是，青言，你先坐着，我去就回。瞧瞧，这还没过门呢，夫君的心就跟着表妹跑了。也就是仗着苏府的事，换了别人，顾老夫人能这么受气？青言，你别介意，婴儿心直口快惯了，他本性是不坏的。方才啊，他只是想替我老婆子解释两句，怕你误会了我。也怪我，都怪我这老婆子嘴馋，非得喝什么绿豆粥。好好一个寿宴，原本热热闹闹的，如今被我这老婆子闹的，
就这么毁了。这就叫毁了？老夫人这出苦肉计唱的真是得心应手。青岩，不过是挑一挑豆子罢了，又不是让你去干什么苦力活，你何苦在今日给母亲难堪？母亲大寿，你就当是全了做小辈的礼数。你懂事些好吗？别再闹了。懂事。好啊。我就知道你不是那种不知大体的人。这豆子，本姑娘挑了。但愿老夫人喝了我亲手挑的豆子，能真的福寿延绵、长命百岁才好啊！好孩子，我就知道你是个明事理的。看来啊，我是今日场上最有福气的人了。能让尚书府的狄小姐亲自为我老婆子下厨，这福分上天必定是看在眼里的。青岩，你干了什么？快扶老夫人去后间更衣，这油汤还烫着呢。脚下有豆子！我的腰，我的腿！老夫人，您没事吧？你们这些下人怎么当差的？也太不小心了！你这个。姨母晕过去了，快请大夫！老爷、夫人，您二位是没瞧见，那顾府的人简直是欺人太甚。娘，女儿回来了。妍儿，今日你在那顾府受苦了，早些日子当真是被蒙了眼。竟看不出那顾家老夫人是个佛口蛇心的，今日竟敢当着众人的面欺负你一个小姑娘，真是个不知羞的。夫人别气了，小姐方才直接掀了那老夫人的饭桌，那盘故意难派人的豆子翻了一地，咱们小姐啊，自然是不用为她挑了。胡闹，简直是欺人太甚！这顾家当真以为我苏家没人了不成？我原本瞧着顾家虽落魄，但家世清白，后宅也算安稳，这才同意把你嫁过去。如今没了这唯一的好处，还敢给你下马威？哼！天底下的好男儿如过江之鲫，谁稀罕嫁他们那破落户？传我的话，去库房里把顾府送来的那几箱聘礼翻出来，原样给他们抬回去。所幸还未交换婚签，算不得礼成。往后顾府的人再敢踏进我苏府半步，直接拿打狗棍打出去。爹娘，既然这亲事退了，女儿也就安心了。小姐，自打那几箱聘礼原封不动的给顾府抬回去，这都过去好些日子了。顾齐安那边竟连个面都没露过，真正是缩头乌鸦。他不出面才正常，在他眼里，他那点可笑的自尊心比什么都重。也不知顾府是从哪儿来的自信。论门第，他们早就落魄了；论人品，那老夫人更是一言难尽。就因为定了个亲，就觉得能把小姐您捏在手里随便拿捏。这世上家世清白、人又上进的男儿多的是，缺了他顾齐安，我苏青言难道还嫁不出去了不成？他若觉得我会为了那纸婚约委曲求全，那是他瞎了眼。
妍儿，别整日闷在屋里了。今日春光正好，后花园那几株海棠开得最是芳盛，快随娘去瞧瞧。娘，不过是几朵花，您怎么比花匠还急？今年种的海棠花甚美，若是老在房里憋闷着，岂不是可惜了花匠辛苦培育这一场？人呐，就得见见新景象，心里的晦气才散得快。瞧，这不就是最好的景致吗？小生周望，见过苏夫人。周公子快免礼。妍儿，这就是娘跟你提过的周家小子。虽说他家中清苦了些，只有一位寡母作伴，但这一身的才气是断断没有荒废的。你爹爹先前在书房拷问过了，他的文章诗赋做得极好。最要紧的是，这孩子长得俊俏。娘知道你挑夫婿不看重门第，最要紧的是合眼缘。你且瞧瞧，这眼缘可还对得上？周公子，我这女儿平日里被宠坏了，性子直，你们同龄人有话直说，且谈着。走，陪我去前头瞧瞧那些刚送来的布料。听家母说，周公子并非京城官宦出身，让小姐见笑了，确是京城本地人士，只不过家住京郊寒舍，先父早年病逝，这些年全凭母亲靠着乡间几亩良田，才供出小生这一身功名妄想。虽家世不显，公子这份气度倒是比许多高门子弟还要稳重几分。家母常教导，贫不能移志，在苏小姐面前，小生不敢谈什么高门，唯有一片赤诚，理不可废。此人相处起来不卑不亢，说话做事滴水不漏，瞧着确实是个极好的苗子，比那顾其安强了100倍。实不相瞒，小生早些时日已同苏大人在书房秉烛夜谈，商议好了一件事。若是小姐不弃，能与小生结成良缘，欧某不求名利，愿入宗苏氏，沿苏氏香火。你要入赘？爹爹这主意打得倒是精妙。家中只我一女，若真嫁入别家，即便有苏府撑腰，遇到像顾府那样的虎狼窝，想出来谈何容易。小姐说的是，与其去伺候那些难相处的婆母，倒不如招个如意郎君入府。这周公子瞧着倒是个拎得清的。周公子的心意，我……顾公子，顾公子，您不能进去，老爷交代了，顾家人不得入内。滚开！我与青岩有婚约在身，我看谁敢拦我！苏青岩，你这花园里怎么还藏着这么个小白脸？我说苏家怎么急着退聘礼，原来是你早就给自己找好了下家。顾公子，青岩，我知道你在生闷气，那日确实是我母亲做的有些过了。但你毕竟是个做小辈的，有什么不满可以私下说。你怎能在那样的日子真的毁了他的寿宴？母亲那日被压在底下摔断了腿，这些时日一直在房里卧床颈病。她心觉被席上那些人耻笑，气得食不下咽，人已经瘦了一大圈。既然你气势已经出了，聘礼也抬回去了，这闹剧总该收场。听我的，你待会儿收拾一下，跟我去府里给他道个歉，让他顺了这口气，好多进些饭食，也早日养好身体。小姐，这顾公子莫不是吃错了药？这求人道歉的口气，倒像是咱们欠了他家似的。他在那儿自说自话，我却在想，待会儿用哪根棍子打他出去更顺手。
好了，都快成一家人了，还闹这些小女儿脾气做甚？松手，别让我在自己家里动粗。我知道，自打聘礼抬回去，你心里就一直憋着火。前些日子我让阿福来苏府赔罪，你回回都让门房把他打出去，连门都没让他进。你不就是嫌阿分量不够，觉得派个小厮是对你的怠慢，这才故意摆出这副冷脸，想逼着我亲自来哄你吗？如今我人就在这儿了，你还没闹够？顾公子，您这脸皮当真是城墙做的。您那小厮阿福确实来过，可他在咱们大门口是怎么叫嚣的？您莫不是装聋作哑？阿福在苏府门前急红了眼，当着街坊邻里的面大喊，说我家小姐对他家公子痴心绝对，说派个下人来回话，已然是给了我们苏府脸面。他还说让我别拿瞧，当心顾公子你真的不娶我苏青言了，到时我就彻底玩脱了。这就是您所谓的赔罪？阿福虽然说话直了脸去，但那也是实话。青言，你且看看这京城之中，除了我顾家，谁还能给你一份体面的婚事？顾奇安，我从前竟没发现你这张脸皮竟能厚到这种地步。你说，这聘礼都原封不动的抬回去了，怎么还有人能在这儿臆想我对他痴心一面呢？可不是嘛，这满京城打听打听，谁家被退了聘礼还敢跑上门来哄人的？怕是顾公子这梦做太久还没醒呢。苏青言，适可而止。我可以为了往日的情分哄你这一次，但是像今日这种在后花园私会男子的荒唐事，绝不能有第二次。我倒要看看这个跳梁小丑还能编造出何等荒唐说辞。你要记清楚，你继承了我顾家的心系，哪怕还没进门，也该守好你的本分。以后绝不能再与这种外男不清不楚，省得传出去让人说环话，辱了我顾家的门风。往后进了顾府，你就得收收你这娇蛮的性子，这些为人妻为人妇的规矩，趁现在还有日子，你给我好好学着些。规矩？看来你是真不知道苏家的规矩。苏青言，你一个妇道人家，竟然敢动手打我！疯婆子，我看你是欠教训！放开我！你们这群下人知道我是谁吗？嘴放干净点。好啊，苏青言，你竟敢勾结外神行凶！你们这对奸夫淫妇，你们苏家的家教就是这般不知羞耻吗？还没进门就养了野男人！好你个苏青言，你便是这般急不可耐的往我头上扣绿帽子的吗？别以为我不知道，我方才闯进来的时候都听见了。这穷酸小首相，他要入赘给你苏家。我说你们苏府怎能把聘礼都退回来了？原来是打的这种主意。感情是找了这么上不得台面的赘婿啊！你一个男人，有手有脚，竟然跑来当人家的赘婿！你家祖宗要是知道你干出这等辱没家门、抛弃姓氏的事，只怕是阴曹地府也没你这个子孙！顾齐安，你闭嘴！你自己品行低劣，一无是处，还敢在这大放厥词！赘婿，哈哈！苏青言，你找这么个丢人现眼的东西，这辈子也别想抬起头来！顾齐安，我倒是想问问你，在你眼里，何为上不得台面？我前些日子读书，书中云：王侯将相宁有种乎？怎么到了你顾大公子嘴里，男子与女子倒成了云泥之别了？就是，这世间男女成婚乃是平常事，女子嫁人被视为本分，怎么男子入赘就成了羞辱祖宗了？我自幼承蒙名师教导，论诗词歌赋，在这上京同辈之中亦不逊色半分。
论家世，论才情，论容貌，我苏青言哪一点配不上这世间男儿？平心而论，若是谁能坠给我当夫婿，那该是他上辈子修来的福分才对。周公子，你倒是沉得住气。风犬废日，若都要理会，小生这一身才学岂不是白读了？周某只听小姐的。你这不守妇道的疯女人，你竟敢说这种混账话！既然顾公子学不会怎么说话，那我就费点神，帮你一把。小姐，火已经烧得透透的了，是直接灌进去，还是用铁钳帮他洗洗嘴？有些人的嘴实在是太脏了。周公子，你说我该怎么让他彻底闭嘴呢？小姐做主便是。这等污言秽语，确实不该在从人口中吐出。不要，苏青言，你敢！我为何不敢？这门婚事既然废了，你私闯尚书府，如我清运在先，即便我今日废了你这张嘴，官府也说不得什么。我错了，我错了，青言饶命！我错了，是我不该说出那些污言秽语，是我这张嘴贱。青言，苏大小姐，你饶了我吧，我再也不敢了，我这就走，再也不出现在你面前。瞧，我还当他这种高门显贵是不懂什么叫礼仪教养，不知何为是非分明呢。这会儿倒是懂得快，铁钳子没摘上肉，这礼数就全都想起来了。顾启安，我还当你是天生的痴傻呆滞，所以才不知是非。若你当真蠢钝如猪，那我苏青言看在往日情分上，倒还能谅解你一二。可你明明知道自己错在何处，却还敢在我苏府的地盘，在我苏青言的面前如此猖狂挑衅，这已经不是口德问题，而是你存心羞辱我苏府上下。既然存心挑衅，那便不能只是认错这么简单了。该有的罚，你一分也别想少受。扔出去。言儿，方才你爹身边的冲信回过话了。那顾齐安回去的路上，不凑巧遇到了一波劫匪。哦，竟有这等事！那劫匪天色昏暗时动的手，专挑落单的人下狠手。那顾齐安本就被你教训的没了半条命，又遭了这顿劫掠，待人发觉抬回去时，身上那些个伤啊，早就乱成一团，说不清来路了。那正好，谁也瞧不出哪块是咱们小姐烫的，哪块是劫匪打的了。你爹爹办事你还不放心，至于那些个路见不平的人证，你爹也都已打点妥当了。即便他顾府要去报官，这板子也只会落在那些没名没姓的流废头上。爹娘替我周全，女儿明白。可有一事我心觉蹊跷，今日顾齐安怎么能直接闯进来？咱们府上的家丁也不是吃素的，就算他是落魄侯府的公子，也断没有硬闯进后花园还不被立刻拿下的道理。你这孩子当真是个鬼机灵，什么事儿都瞒不过你。你爹爹是什么性子你还不清楚？他既然说了顾家人不得入内，若无他的默许，顾齐安就算有通天的本事，也踏不进花园半步。所以那门房的小厮是故意放他进来的？那是自然，你爹爹便是要趁此机会亲眼看看周旺那小子在变故面前会怎么做。若他只是个遇事躲在女人身后的软骨头，那苏府的门他周旺也进不来。难怪呢，我说那几个门房平日里手脚最是利索，今日怎么就抵挡不及了？原来是老爷在背后设的局啊！好在今日周旺这孩子倒是没让我们失望，在顾齐安那个疯子冲上来的时候，他想都没想就挡在你面前。就冲这份胆色和护你的心思，你爹爹与我这关，他算是过了。我想起今日顾齐安进门时的反应，倒也是好笑。难怪他那般猖狂，一路闯进内宅都无人真阻拦。想必那一路上护卫们都在演戏给他看。他呀，恐怕还当自己是咱们苏府未来的姑爷，
觉得那些护卫是敬着他、喂着他，不敢拦他这位准新郎官呢。他沉浸在自己的春秋大梦里，却不知自己在爹爹眼里不过是个用来试金的破石头罢了。如今看清了人心，也考测了周望，这出戏总算没白演。睡吧，以后顾家的人连这出戏都没资格演了。小姐，刚从宫院那边传出来的确切消息，那顾奇安落榜了。落榜了？可不是吗？原本他自诩才子，如今榜上无名，听说顾府那门前冷落的都能抓麻雀了。顾老夫人这会儿正关在屋里捶胸顿足，只怕肠子都要悔青了。当初他当众折辱我，不就是觉得他儿子将来前途无量，能寻个比我更好的助力吗？如今这一落榜，顾家在这京城仅剩的那点脸面，也算是丢尽了。算了，这些无关紧要的人，他们的消息，往后不必再传入我的耳中了。小姐，外头都在传，皇后娘娘的千秋节，圣上格外恩典。是啊，圣上早早便下了旨，今年千秋节不设宫宴，而是带着后宫众人去禅佛寺祈福，为求苍天赐福，国泰民安。因着是皇后娘娘的生辰，圣上特许咱们这些京中的权贵人家随行观礼，这可是彰显皇恩的大事。礼成后，圣上还要在寺中亲设素斋素餐款待。翠菊，你且记着，此次出行不比往常，虽然寺里不比宫里规格繁琐，但禅神寺乃佛家圣地，圣上与皇后皆在，万不可有半点僭越之举。奴婢明白，一定谨言慎行，绝不给小姐和老爷丢脸。苏小姐到了，这间便是为您准备的休息斋屋，离大殿近，也清静。有劳嬷嬷了。不敢当，观礼1个时辰后开始，届时老奴再来请小姐。小姐，这一路折腾，您先喝口茶歇歇脚，等观礼正式开始了，怕是得站上许久。在这佛门圣地，能有片刻休息也是好的。顾哥哥，姨母说的一点都没错，你这般风流倜傥的人才，那苏清源哪里舍得真的放手？他这些日子闹出这么多动静，定是在故意拿雕呢。他若是想让我低头，那他可是打错了算盘。就是，他那般身份，难不成还能真找那个门不当户不对的穷小子？若真是成亲了，全上京不得把他吃笑死？当日退聘礼，他定是在拿捏你，想让你亲自去求他。只需顾哥哥你在他面前稍微使些手段，给个台阶，他保准乖乖的回来求你。估计这会儿他心里不知有多悔呢。别动！这二人鬼鬼祟祟躲在此处，背地里不知道打的什么阴损主意。顾哥哥，姨母交代了，若是不趁着今日这大好机会，狠狠挫挫那苏清言的脾气，让他知道什么叫身败名裂。只要他没了高傲的资格，以后还愁拿捏不住他吗？小姐，这李婴儿莫不是疯了？他之前那般嫉恨您，怎么今日倒劝起那顾奇安来娶您了？这主意定是顾母出的。顾奇安落榜，又没了苏家这棵大树，他们在这京城连站脚的地方都快没了。可他那性子，如今又有苏大人撑腰，退了聘礼，他当真还会回头？那就要看今日这出戏怎么唱了。只要今日毁了苏清言的名声，让他在大庭广众之下成个淫妇，届时顾哥哥你不计前嫌，他除了对你感激涕零，还能有什么路走？那周望算什么东西？一个男人能容忍入赘他苏家吃软饭，难道还能容忍被戴上一顶绿油油的帽子不成？小姐，这顾老太婆真是好歹毒的心肠，她真是想把您往绝路上逼啊！他们大概是忘了，这佛门重地，不光能祈福，也能送命。罢了，成大事者不拘小节，青言那性子确实该磨一磨。待事成之后，等他进了顾家的门，我会好好补偿他的。小姐，您听听他这叫什么话？
毁了您的名节，还要说补偿您，他这是把您当成什么了？他这是觉得只要我成了淫妇，他肯接手就是天大的恩赐。真的，好歹毒的心肠。顾其安好歹也是读过10几年圣贤书的人，他怎会不知？若是在此处秽乱禅寺，勾搭淫染，那是亵渎神明，冲撞皇权。在这佛门重地设这种局，一旦败露，那便是不死也要剥层皮的重罪。小姐，那顾其安到底是哪来的狗胆？他难道就不怕圣上怪罪下来，连他顾家也一起铲了吗？他这是在赌。他赌的是我爹爹的一颗慈父之心。他算准了，一旦事情闹大，我爹为了不让我深陷困境，定会不惜一切代价，竭尽全力保住我的性命。奴婢明白了，若是圣上震怒要责罚，也是咱们苏府首当其冲遭到贬值。不错，在那顾其安眼里，最坏的结果不过是苏家倒台。他顾家本就落魄，在那破泥潭里待着，他能有什么损失？可若是爹爹真的动用人脉，将此事转还了过来，保住了我的性命，那顾其安便会跳出来，装出一副不计前嫌的深情模样去苏府提亲。到那时，我一个名声尽北的淫妇，除了嫁给他，还能有谁肯要？卑鄙！这算盘珠子都快蹦到人脸上了。当日寿宴后花园，他们几番羞辱我，我也都按数报复了回去。原本我并非那等穷追不舍的人，若是他们缩着脑袋做人，我也没兴致再看他们一眼。可偏偏他们就是这么不长眼，非得用这般毁人清白的歹毒计谋来害我。小姐，咱们这回绝不能手软。他们大抵是看我消停了些日子，便真当我是泥捏的，可以随他们搓圆弄扁了。翠菊，稳住！小姐，他们都欺负到您头顶上了，要把您往死里逼啊！咱们干脆冲过去撕了那对狗男女的嘴。冲过去闹，只能图一时之快。他们既然不顾我的名声与周全，那咱们便以牙还牙，原样还回去。还有半个时辰便要观礼，他们既要行事，定会赶在观礼之前动手。小姐的意思是，他们会在咱们观礼缺席时，带着圣上和众人过来捉奸？正是，在大庭广众之下，张扬我在斋房中与人私通，不仅毁了我的清白，还逃脱了圣上的观礼，这可是灭顶之灾。咱们哪儿也不去，就在这儿静静的等着。阿弥陀佛，苏小姐，小僧前来送斋饭。进来。小姐，瞧这模样，顾母寻的这人，怕是连怎么当个和尚都没学明白，分明是个不入流的亡命徒。就这副贼眉鼠眼的模样，即便我刚才没听到隔壁的谈话，也该察觉出不对劲了。师父，这斋饭里可是加了什么特别的东西？卸了你的下巴，看你拿什么叫！你以为我这贴身丫鬟只是个摆设？她自小在苏府跟着教头习武，论功夫，10个你也近不了身。小姐，这就是他们准备的东西。顾家的人心肠黑透了，竟在佛门清净地用这种下三滥的东西。你这种祸端，还是先睡一会儿吧。翠菊，带上他，咱们去给那位顾公子回个礼。是，小姐。快走，估计事办成了，咱们去前院喊人。青言，你怎么在这儿？这都是误会。姐姐，误会？这假和尚摸进我的房间，怀里揣着这等肮杂东西，也是误会。翠菊，你瞧瞧，也不知他家那个惯会装菩萨的老妖婆是从哪种下三滥的地方寻来的这种东西，定是那些安杂巷子里害人的玩意儿。这顾老太婆真是自作孽。既然是她做的孽，
那今日便由你这个血脉亲心来还，也算全了你顾家的孝道。翠菊，奴婢在，给这2位用上。不要，苏清言，你敢！小姐，这2个家伙倒是挺有默契，死活不肯张嘴呢。在佛祖面前玩这种见不得光的心思，如今对庄启贞节立誓了。翠菊，别耽误时间，帮帮他们。是，这事儿好办。喝下去吧，这可是你们亲手准备的好东西。观礼的时间快到了，瞧着也该起效果了，咱们也该去前院观礼了，总不好让圣上和皇后娘娘久等。是，小姐，咱们走。小姐，方才我给他们松绑，那2人简直像饿疯了的畜生，连咱们站在屋里都瞧不到。这药性，顾老太婆心肠真够狠的。她当然狠，这药是她备的，人也是她寻的，她应当是怕我中途逃脱，才特意交代那假和尚下了死令。他千算万算，没算到这药下在了自家人身上，这也叫现世报。既然他们自作自受，那就只能让他们自认倒霉了。咱们现在去前院。小姐，待会儿到了观礼席位上，奴婢就按您交代的，装作无意间发现的样子，把事情闹大。等圣上和皇后驾临礼成之前，你便大声惊叹，问旁人怎么不见顾家公子。奴婢明白，只要圣上一查，这包药是怎么进的寺庙，是谁买的，都会有蛛丝马迹。这可是毁了皇后娘娘的千秋节。圣上对此次祈福尤为看重，冲撞了皇家的喜事，圣上必定会彻查到底。届时，不管是顾其安还是顾母，都在劫难逃。咱们只管当那个好心寻人的。走吧，观礼要开始了。苏小姐，这观礼的时辰马上就到了，老奴查了一圈，怎么没见着顾府的顾其安公子？他可是登记在册的。周公公，您还是别问的好，这事儿真是不好说。不好说？苏小姐，今日可是皇后娘娘的千秋节，顾公子无故缺席，可是大不敬。到底是怎么回事？公公莫要难为我了。方才我路过东厢房，听到里面……嘿，瞧苏小姐这神神秘秘的模样，顾公子该不会是躲在房里偷人吧？在佛门圣地？不会吧？顾公子平日里瞧着挺斯文的呀。荒唐！来人，带路！老奴倒要看看他在搞什么名堂。走，所幸圣上还没到，咱们也快去瞧一眼，看到底是怎么回事。这不妥吧？怕什么？只是瞧一眼，一眼就回来，绝不会耽误观礼的。小姐，鱼儿咬钩了。走，咱们也去瞧一眼。荒唐，简直是荒唐透顶！佛门重地，圣驾在此，你们竟敢行如此淫秽之事，这岂不是要得罪佛祖，害得我们今年祈福不成？我的天爷，顾其安疯了吧？在皇后的千秋节干这事儿，还愣着干什么？快上去把这2个不知廉耻的东西拉开！去禀报圣上。
给咱家清醒清醒！这身子，抬走，关起来，等候圣上发落。圣上恕罪，娘娘恕罪。顾家那二人实在是大胆包天，竟在斋房做出那等丧心病狂、秽乱佛死之事。混账！今日是皇后的千秋节，顾齐安他竟然敢把这个佛门净地当成他勾搭淫秽的烟花之地！圣上，臣妾今日随您礼佛求福，不想竟被这种安杂事冲了喜气。这二人不仅是蔑视佛祖，更是半点没把圣上和本宫放在眼里。天子驾前，佛坟种地，断不能被这种鼠辈扰了变局。圣上开恩，这是被人陷害的，圣上！闭嘴！带下去，传朕旨意，将顾齐安与李婴儿以秽乱佛寺之罪直接打入天牢，无需审讯，无需辩白。此等败坏纲常之人，多听一个字都是脏了朕的耳朵。官佛礼如期举行，谁敢再提半个字，与其同罪。你方才瞧见了吗？御林军押人走的时候，顾齐安的裤脚都没提利索呢，真是丢死人了。何止是瞧见了，圣上当场下令打入天牢，连个辩解的机会都没给。在这佛门禁地，圣驾暗行这种暗杂事儿，他顾家是有几颗脑袋，够砍的。以前还觉得那顾公子是个清流，谁曾想竟是这种下三滥。这回全上京的人都亲眼撞见了，他顾齐安的名声算是彻底烂进泥坑里了。小姐，这下可好，今日撞见的人这么多，连御林军都当众锁了人，不出明日，这顾齐安与表妹在寺庙私通的消息，怕是要传遍满上京的茶馆酒楼了。顾母精心谋划了这一场，原本是给我设的局，如今换成他亲儿子去闯天牢，也算是不枉费他那包好药。人在做，天在看，既然敢在佛祖跟前弄虚作假，就得受得住这雷霆手段。小姐大喜啊！宫里的圣旨刚刚传到了顾府，这回那顾齐安是真的翻不了身了。圣上如何发出的？圣上发了雷霆之怒，原本是要重治的，可后来念及顾齐安是顾老侯爷生前留下的唯一独子，圣上慈悲，说是不忍让老侯爷断了祭祀香火，所以留了他的命。命是留下了，可惩治一点没轻。圣上下旨，即刻革去顾氏一族袭爵的资格，顾家上下全都被贬为庶人了。贬为庶人？那可是从天上掉到了泥坑里，那府里的奴婢怎么说？圣旨上说了，凡是顾家签了死契的奴仆，通通收为官奴，拨往掖庭。至于那些签了活契的，若是能自己攒够银两赎身，便可自行离去。快走快走，莫要往那边瞧，没得沾了一身晦气。谁能想到呢？千秋节那等喜事儿，顾家竟敢在那儿。咱们往后可千万离顾家远些，生怕圣上记起咱们曾经还跟他们有过交情。瞧，这就是他们苦心经营多年的顾府，真是树倒猢狲散，这门前冷落的都能抓麻雀了。走吧，一个没落的庶人门户，不值得咱们再费眼神。小姐，方才从刑场那边传来了准信，那个装成僧人潜进佛寺的无赖，还有李嫣儿，都已经被正法了。圣上的雷霆之怒，总得有人用命去填。顾齐安虽然靠着祖上的阴德保住了那条狗命，可李婴儿这种没根基的，注定只能去当那个替罪羊。谁说不是呢？
奴婢只是觉得这李婴儿也真是够蠢的。他不是蠢是贪，为了攀上顾府这颗自以为是的高枝，他整日里挖空心思讨好顾母和顾齐安。为了讨好那母子俩，他甚至不惜伙同顾齐安在那等神圣之地设局陷害您。他原本以为毁了您的清白，他就能顺理成章的飞上枝头当凤凰。害人终害己，他这一辈子都在算计如何爬得更高，却忘了有些高处爬上去了是荣华富贵，摔下来了就是万劫不复。小姐，官府的人已经把顾府封了。听闻李婴儿被拉走时，还在疯了似的喊着顾公子的名字，可顾齐安连头都没敢抬一下。他最终还是没能飞上枝头，反而连累了自己的性命。小姐，咱们这回总算是彻底干净了。小姐，周公子已经进巷子了，奴婢方才是一路护着接亲轿子进来的。一路上可还顺利？顺利的不得了。不过小姐，您猜奴婢方才在那巷口瞧见谁了？瞧见那顾齐安了。今日顾府抄家，那顾家母子被官兵撵出来，正赶上他们离京。顾府跟咱们苏府就隔了一条街，那是他们滚出京城的必经之路，碰见倒也不稀奇。稀奇的是，抄家的李将军正带人搬东西呢，一抬头瞧见咱们苏府办喜事，那接亲的红绸都快扑到他们鼻尖上了。李将军那性子您还不知道，他一瞧见那对母子灰头土脸的要冲撞了咱们的喜气，当即眼珠子一瞪，直接下令把那顾齐安母子俩给扣在墙根底下了。扣下了？那李将军怎么说的？今日苏府大喜，圣上都加了恩典的，哪容得你们这两个晦气的东西冲撞了喜神？给老老实实蹲在那儿，等接亲的队伍过完了再滚。李将军倒是有心了。顾齐安此时蹲在墙根，瞧着周望过门，心里怕是比剐了他还难受。他难不难受，奴婢不知道，奴婢只知道他那张脸白得跟死人一样，在那儿抖个不停呢，瞧着真是痛快。小姐，您是没瞧见，那顾齐安原本在墙根底下缩着，一瞧见周公子骑着高头大马，红光满面的过来，那一双眼睛登时就红得跟滴血似的。他红眼，他是恨自己没那个命，还是恨有人顶了他的缺？他那是发了疯，他竟硬生生拖着那一身沉重的铁链，哗啦哗啦的冲到街中，想去追周公子的马，一边追还一边像狗一样乱吠。他扯着脖子喊：凭什么？凭什么是这破落户入苏氏宗祠？苏清言，你当真要摘这么个穷酸鬼入赘吗？破落户，周公子如今是朝廷钦点的才子，可比他这戴罪的庶子遭贵百倍。可不是嘛，他追不上马，又被官兵踹倒在泥地里，竟然对着咱们接亲的方向哭喊起来，喊着什么清言我错了，求小姐念在往日情分，救我一命。救他一命？他这不是活得好好的吗？又谈何救命？谁说不是呢？李将军嫌他吵，挥手让官兵上去狠狠打了他一顿，皮开肉绽的又给拖回墙角去了。救？我绝不会救，只不过是贵人的日子过惯了，如今让他去当个庶人，受尽白眼，这滋味比要了他的命还难受。若他痛快的死了，才真是便宜了他。只有让他长久的活着，将这世上的苦挨个受一遍，那才叫痛快。周公子，你今日这身红衣，倒是更有另一番风味。好，这一策论见度独特，破题老练。望儿，你虽早年家境清苦，无名师指路，但这一身的才气，当真是难得。小姐，瞧瞧老爷现在多疼姑爷，想当初姑爷在家自学，连本像样的经艺都难求，如今老爷亲自教导，还请了那位德高望重的林老先生一起讲学，姑爷这尽责真是一日千里。他本就是块璞玉，缺的只是雕琢的人。爹爹爱才，自然愿意倾囊相授。言儿，快来看看。这孩子生得这般灵动，眉眼像你，气韵倒是有几分周望的沉稳。爹，您还没说呢，这名字到底定下哪个了？爹想好了，就叫苏瑶，如星之鸟，旗帜深远。这孩子将来必是我苏家的骄傲。中了，中了！老爷、小姐，周姑爷高中进士了。小姐，您听见了吗？姑爷中了，是进士。
周某总算没辜负，也没辱忘了苏家的门风。我就知道你一定能行。当初那些人还说姑爷是门不当户不对的穷小子，说咱们小姐会后悔。如今瞧瞧，小小姐出生，姑爷高中，这才是天大的福气。小姐，这就是官府给他们母子安排的落脚处。才3年时间，当初在上京城里呼风唤雨、养尊处优的侯府贵夫人，如今竟落到了这地步。3年的苦水，足够把一个人的脊梁骨泡烂了。咱们进去瞧瞧那位老熟人。小姐您瞧，她当初在寿宴上口口声声自称是老婆子，想以此来拿捏你，显摆她的长辈威风。如今瞧瞧，这称呼倒真是贴切极了。自作孽不可活。好饿，好饿，安儿，娘想吃糯米鸡。糯米鸡，那是她最爱吃的一道菜。奴婢记得当年顾府大寿，后厨专门备了最地道的糯米鸡送上去。是啊，可那时候他是怎么说的？他说大鱼大肉看着实在没胃口，非要喝一碗我亲手挑豆子煮的绿豆粥去火。小姐您瞧，这顾齐安倒是孝顺得很，自己留着那碗稠的，倒给他快病死的娘喝这碗清汤。曾经口口声声拿孝道压人，如今亲儿子连口饱饭都不愿给他，这便是他求来的福报。吃，整日就知道吃，家里一共就剩下最后一把米了，全在这碗里了，还惦记着糯米鸡。我看你是在做梦还没醒，有这碗汤喝就不错了，爱喝不喝。老实待着吧，别再给我找麻烦了。小姐，她没气了。走吧，这绿豆粥的恩怨，今日便算彻底结了。好，真好！咱们苏家如今是双喜临门，这小孙儿生的也是这般精神。娘，这下您总算放心了，2个孩子如今都入了咱们苏氏的宗祠，往后啊，这苏家的香火算是稳稳当当的传下去了。岳母放心，周某当日之诺，终生不改。2个孩儿必当以苏氏名望为重。妍儿，如今你已是2个孩子的母亲，这周家小子也争气。娘老了，家里的这些绸缎铺子和商号，往后便全交给你打理了。小姐，咱们这几趟下江南当真是走对了。那边的丝绸商人听说咱们苏府的名头，料子全是挑最好的工。江南丝绸冠天下，只要搭上了那边的线，生意便不愁做。你瞧，这批云缎还没进店，京中那些贵女们便已经派人催了几回了。可不是嘛，如今京城里最时行的料子皆出小姐之手，谁若是穿不上咱们家的丝绸，在那圈子里都要低人一头呢。翠菊，你瞧那边那个乞丐，瞧着倒有些眼熟。小姐，您的眼力倒是一如既往。那人啊，正是顾齐安。他怎么沦落到这乞讨来了？这些日子他见天的在咱们这条街转悠，怕是知道咱们这儿富庶。不过如今京城里巡城的卫兵查得紧，他这种身份不明的流民也只能偷偷摸摸的，半点不敢声张。当初那般心高气傲，如今却要躲着人乞讨，这滋味怕是比死还难受。他不是在京郊有家吗？早些年他还在那儿住着，怎么如今竟沦落到当街乞讨了？小姐，您是不知道，那种人离了丫鬟婆子的伺候，哪能活得下去？早在去年就被债主带人赶出去了。曾经连食指都不沾阳春水的贵公子，如今在这讨饭的行当里，怕是连那群地痞乞丐都抢不过吧？可不是吗？奴婢瞧着他那下手腹肌之力的样儿，怕是连口泔水都分不到。不然他怎么敢冒着被巡城卫抓走的风险，铤而走险混进这内城里来要饭呢？今年冬天雪落得早，我记得京郊那座破庙里常年聚集着一帮走投无路、穷须帮极道的亡命徒。小姐的意思是，顾齐安手无缚鸡之力，模样又还不错。既然他抢不到饭吃，便将他送到京郊那座破庙里去吧。
奴婢明白了，当年他们母子想用那样阴狠的法子坏我清白，毁我一生。如今，我也让他亲身感受一番那求生不得、求死不能的滋味。